好的，各位同学，那么我们来复习一下我们在上次课里面讲过的一些重要的思维导图啊，的一些单词的思维导图。来，各位，我们先看一下这几个词根。我们说 WET 这个 wet， 包括 wet， 包括这个 hydro， 它们都表示和水或者是和潮湿有关系的一些单词。来，各位，我们首先从这个单词来说起。第一个叫 water， 那么 water 用作名词表示水，还可以表示海域啊，这是个可数名词。那么动词化以后，当然就是浇水啊。或者是流水啊、流泪啊，都可以叫 water。来，它的一些重要的派生词，第一个，好，我们来看一下这几个单词啊。好，第一个我们叫做什么呢？叫做 watercolor，watercolor 叫做水彩或者是水彩画都行啊。water 本身是水嘛 ，color 表示颜色啊，或者是什么什么画，所以水彩画啊，水彩都可以。好，下面的这个词叫做 waterfall。Waterfall 叫瀑布，这个 fall 本身叫流下来，往下走，对不对 ？Water 表示水，所以水往下流，走下来，这种叫做瀑布。好，下面这个词叫做 waterfowl， 这个 fowl 本身叫做什么？禽，家禽，所以 waterfowl 叫水禽就可以了。好，下面这个叫做 waterfront， 什么 waterfront 表示啊，冰水地区或者是水边的那种土地。这个 water 本身表示水 ，front 表示前，所以它指的是水的前方的，对不对？或者在水的前面的这种感觉，海水前面的这个地方叫冰水地区，或者是水边的区域都可以叫做 waterfront。好，下面这个词叫什么呢？叫做 watering。watering 用作形容词，叫做灌溉的或者是浇水的都可以啊。此时 water 本身是水嘛？加了 ing 此时用作形容词，所以翻成叫做浇水的或者是灌溉用的都可以叫做 watering。 来，再紧接着往下，下面这个单词叫做 watermelon。 什么叫 watermelon？ watermelon 叫做西瓜，这个单词叫西瓜啊。这个 water 本身就表示这个水，这个 melon 本身就表示和瓜相关的，对，所以水分很多的瓜我们称之为叫西瓜，就叫做 watermelon。好，再往下，下面这个单词叫做 watershed。 什么 watershed？ 叫做转折点或者说一个分水岭啊，分水线都可以叫做 watershed 啊，分水岭、分水线都可以。好，再往下，下面这个单词叫做 watery 啊，叫做 waterway。 这个 waterway 那就是水路或者是航道的名词，这个 water 本是水嘛， way 叫道路，所以水路、航道都可以叫 waterway。 好，下面这个叫做 watery 本身叫做微弱的或者是淡而无味的。那么这个 water 本身水，加了 y 变成它的形容词了，所以它只是像水一样淡而无味的东西，微弱的都可以叫做 watery 啊。好，下面这个词叫做 backwater。 backwater 叫做一个闭塞的落后的地方，或者说死水啊，就是不会流动的水，对不对？叫做 backwater 啊，死水或者是个闭塞落后的地方都可以叫做 backwater 啊。好，下面这个词叫 deep water。 deep water 叫深水的啊， deep 不能叫深的嘛， water 水，所以叫深水的。好，下面这个叫做 flood waters。 flood waters 洪水，那 flood 本身就表示什么呢？洪灾，这个洪，对，洪水，所以 flood waters 也是翻成洪水就可以了啊。来，下面这个叫做 fresh water。 fresh water 叫做淡水的，这个 fresh 啊， fresh 新鲜的啊， fresh water 连在一起，它只是叫淡水啊。好，下面这个叫做 salt water。 salt water 咸水的啊， salt 本身表示盐啊，表示盐，所以 salt water 就是咸水的就可以了啊。来，下面这个叫做 headwaters。 headwaters 叫做河流的源头啊，源流或者说上游都可以，本身 head 就表示头嘛，对，所以 waters 水域，那些水域河流的最头端我们就叫做源流或者是上游都可以叫做 headwaters。 好，下面这个叫 seawater。 seawater 叫海水啊。好，下面 underwater 叫做水下的，在水下的都可以。 under 本就是下面， water 本身就是水，所以水下的在水下面的都可以叫做 underwater。 好，下面
这个词叫做 wastewater， wastewater 叫做废水，啊 waste 本身就表示废弃的东西， water 水，所以叫废水。好， rainwater 叫雨水，也等于 rain 就可以了啊。好，再紧接着往下，下面我们看一下这个单词叫做 vodka， 注意了这个单词叫做这个的啊，发音比较弱，所以叫做 vodka， vodka 叫做伏特加，俄罗斯的一种烈酒，这是音译过来的啊，叫做 vodka， vodka 叫做伏特加就可以了啊。下面这个词叫 wet， 这个词比较简单，名形容词，叫湿的、潮湿的啊，没有干的都可以叫 wet， 动词表示把什么东西弄湿啊，尿湿都可以叫做 wet。 好，它的一个派生词叫做 wetland， wetland 就分成叫湿地就可以了， land 本身土地，所以 wetland 湿地。来，再往下，好，下面这个词叫做 winter， winter 本身表示冬天，过冬都可以叫 winter 啊，名词叫冬天，那么动词化就是过冬就可以了。 wintry 叫做寒冬的，冬天的寒冷的，或者是冷冰冰的，这都是冬天和冬天相关的引申出来的啊。来，下面这个词叫做 wash， wash 名词动词都可以表示洗啊，洗涤，还可以用作名词叫做洗面奶，都可以叫 wash。 来，各位，我们看它的一些派生词啊。第一个叫做 washcloth， washcloth 叫做毛巾，就洗脸用的这个布，这个 cloth 本身叫布，所以 washcloth 就是用来洗的洗脸的这个布，叫毛巾，叫 washcloth 啊。好，下面这个单词啊叫做 washed， 那就是被洗过的、冲洗过的，加了一滴，一般是变成它的形容词 washer， 洗衣机，一二名词后缀啊，表示机，此时是叫洗衣机。好， washing 那就是洗涤的名词 形式啊，洗涤或者是要洗的衣服都可以叫做 washing。A wash 那就是被大量水覆盖的，这个 wash 本身冲水，所以被水冲过的或者是被大量水覆盖的，有大量什么什么东西的都可以叫 a wash 啊， a wash。 好，下面这个词叫做 brainwash， brainwash 叫洗脑，这个 brain 本身表示头脑， wash 洗，所以整个单词叫洗脑或者是强行灌输啊，都可以叫做 brainwash。 好，下面这个词叫做 dishwasherdishwasher 叫做洗碗机或者洗碗工都可以， dish 指的是盘子啊，吃饭用的盘子， wash 叫洗， erg 可以用作名词后缀表示人，所以叫做洗碗工，也可以做名词后缀表示什么什么机器，所以叫洗碗机，所以 dishwasher 就可以表示洗碗机，也可以叫做洗碗工都可以啊。来，再紧接着下面这个叫做 hydrate，这个 hydrate 我们说一般表示水，给什么什么供水、补水或者水合物都可以叫 hydrate， 这个 hydra 就和水相关。来，各位，我们看一下。好，所以 hydrate 叫给什么供水，那么 dehydrate 第一词是表示相反关系，所以 dehydrate 两词或者 dehydrate 都表示脱水啊，第一表示相反关系，补水的反面就是脱水，叫 dehydrate。 好，dehydration 脱水的一个名词形式，下面叫做 hydrocarbon， hydrocarbon 叫做碳氢化合物，这个 hydro 词是表示和氢气相关啊， carbon 叫做碳，所以叫碳氢化合物就叫做 hydrocarbon， hydrocarbon。 好，下面这个词叫做 carbohydrate， carbohydrate 叫碳水化合物或者糖类啊， carbon 表示碳，Hydro 表示水，所以碳水合成的东西，碳水化合物或者是糖类，糖类其实就是碳水化合物嘛啊。好，下面这个叫做 hydroelectric 叫做水力发电的， hydro 词是表示水， electric 叫电，所以 hydroelectric 叫水力发电的啊。下面这个词叫做 hydraulic 表示液压的啊，液压的或者是水力的都可以叫做hydraulic 啊。来，好，再往下，下面这个词叫做 dilute 本身叫稀释啊，稀释变淡都可以叫 dilute， di 词根 dis 表示分开，对，分开， lut 词是这个词根等于 wash， 所以通过冲洗让它变得分散开，对，让它浓度散开，这种感觉叫做稀释啊，变淡都可以叫做 dilute。
它的名词叫 dilution， 那 dilution 那么就是名词形式，叫稀释的东西或稀释液都可以叫 dilution。 好，下面的单词叫 deluge， deluge 它指的是什么呢？它指的是这种暴雨，对，洪水暴雨啊。我们说这是个是这个和这个西方的这种圣经有关系的，对吧？好，这是大洪水，那个大洪水叫 deluge， 或者像洪水一样纷至沓来，让人淹没啊，淹没它啊，大量的涌向它，都可以叫 deluge 啊 ，deluge。好，下面这个词叫做 lava，lava 本身叫做岩浆啊，岩浆或者是熔岩都可以叫做 lava， 火山喷发的岩浆叫 lava 啊 ，lavish 叫做奢华的啊，奢华的。挥霍的，或者是为什么花了很多钱，这个 LAV 等于 LU， 这个等于 LUT 都是一回事情，它表示水什么像水一样的流啊洗啊冲，所以它只是花钱如流水那种感觉，叫奢侈奢华的，为什么东西花了很多钱都可以叫 lavish， 就是铺张浪费啊。 lavishly 那就是盛大奢华的，慷慨的，它的副词形式。好，下面这个词叫做 launderlaunder， 这个注意了啊 ，launder 本身表示洗钱或者是洗运，都可以叫 launder。好 ，laundering 那就是洗运、洗钱的一个名词形式 ，ing 是个名词后缀 ，laundry 指特指洗衣店。好，最后单词叫 lotion，lotion 就是用来洗的什么呢？润肤露啊，什么什么东西，沐浴露，对，都可以叫做 lotion。好，那么这就是我们在上次课里面重点讲过的和冲啊洗啊对不对有关系的一系列的单词，打把它下次接下来好吧。那么本节课我们的思维导图就到此结束啊，我们下一次课再见。